好，来啊，我们开放口音，第一位是大寮的黄先生，黄先生，黄先，你好，黄先生。迄个黄姨，你好，来宾大家好。嗨，你好，嘿。因国民党哦，今仔修改这个台 A 条款哦，为啥无人敢迄个靠异议呢？这真简单啦。是，若要会异议哦，咱这个要炒东山哦，甲炒前期因就无资源啊吼，大家就声音就出来啦。这个选这个修这个哎哦金条款啊，咱唔免惊，愈修咱是愈好选啦。但是安怎样呢？聪明的单人吼，独巧啊，比安尼啦。那会如何算，黄先生？哎，面条拢起去呢？啊，迄是要害死国民党的啦！哈，嘿啦，那有可能？真的啦，我是该会选啦。嘿，真正因愈修咱愈好选啦。哦，安尼哦。所以台湾人吼，爱有较巧的，爱加油啦，别惊啦。是，嘿啦。好，多谢黄先生，谢谢哈。后来新庄陈先生，陈先生你好，陈先生，你好，陈先生。哎，陈先生你好。嘿嘿，贵宾好。哦，欣慰哦，做一套，真的啊，请说。台湾人很悲哀，真的，有罪哦就可以选总统，要有政绩呢，不然的话无辜的何必好认真了，郭仲兄，我最欣赏你，真的，谢谢，天天好，谢谢陈先生，好，多谢来云林的林先生，林先生你好，林先，你好，林先你好，你好，请讲，是。我有三个问题想要吼，讲互恁了解者。请讲。恁讲阮南部仔吼，在代表是过拢过，干那去咧拍扑啊！恁根本都无了解人开会的内容，你干那乌字白讲啊你，恁知影人是干那去拍扑啊哟？阮一车时间敢免加油嘞？对唔？恁若无了解阮开会的内容，恁敢若讲阮是敢若去咧拍扑啊？对，恁知讲第17啊，拢嘴拢无白讲。哦，啊无今仔无了解，袂使我白讲哩。哦，啊今仔是安怎？哦，根本去开会是先有联署讲吼，无同意的。你若无同意，恁会使讲，有同意都已经都过半了。好，已经联署好咯。是。恁讲是阮家己去拍扑啊？对，话袂使我别讲哩，恁是公众人物哩。对，甲你误会对就对啦吼。你讲阮去拍扑啊？你讲恁是拍扑啊？代表会内容是拍扑啊？是。对，你有拍扑啊？唔当啊，你要过第17啊哦。好，第17啦。国民党是第17啦。好，你先歹势啦，讲了唔对吼，请你多多原谅吼。对，你那了解人开会内容嘛？我有了解赞成啊无？多谢。啊，你问伊有赞成无？无紧，多谢。因为啊，我要甲这个林先生报告吼，我唔是讲无去了解吼。总共啊有1251位党代表提案，1310个人联署，全体无异议，鼓掌通过。吼，我唔是讲无了解。有没有人登记发言？好，后来这个台中的赖小姐你好，赖小姐。你好，赖小姐。至于这个民调啊，我个人是觉得相信的。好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就我个人的想法是，我周边的人以及我们全家大概10几票啦，加上我周边我所知道的，是。我们一致的想法，就算今天国民党推出的不是马英九，不是萧万长，我们也会投国民党。我们现在只有一个希望，就是换党做看看。就跟8年前民进党所讲的话一样，我们换党做看看。以前韩国在我们后面，它的经济在我们后面是什么状况？韩国现在什么状况？以前香港是什么状况？日本是什么状况？我们不要比别人，我们比我们台湾周边的亚洲国家。现在他们是什么状况？是，好。泰国10年前经济，它是金融风暴，人家6年还清了国债，我们现在台湾是什么状况？是，不要再用经济来恐吓我们的国民，不要再用中共要武力恐吓我们国民，大家眼睛放大一点。这样哈，人家谢谢赖小姐，谢谢哈。来，新营的林先生，林先生你好，林先你好，林先生你好，你好，黄云兄，这个国栋兄，立宏兄，你好，请说，
今天很高兴哈，能够call in进去哈。像现在哈，是这一个我们知道